讲到60岁的时候呢，人呢、啊、容易这个苦忧悲，忧和悲呢是很不一样的。于是讲到说啊，对父母呢要稍微拥抱一下，碰碰他们呢，对于整个父母的这个健康是很重要的。所以很多子女啊，就老想送点什么什么金什么什么脑什么的，其实啊，你还不如回家抱抱他，这什么都没这个重要，是吧？对。就有些时候甚至让父母碰碰你。我以前有个同事叫董家耀，他说啊、他最开心的事情就是让他爸帮他剪头发，虽然他爸剪得很难看，但他爸帮他剪头发的时候呢，就这一辈子习惯了，有一天如果他自己在外面剪了头发的话，他父亲会非常难过。这个东西其实现在理解了哈，苦忧悲，血气懈惰，这个懈和惰肯定是不一样的，懈肯定是那种松懈，是吧？那惰呢是懒惰的意思，那他我知道他有点不同，那有什么具体的不同呢？懈是讲它的反义词，你把那个竖心旁去掉就是解嘛，对，解手解，就是解开了，对。那它反义词呢？就是凝聚，对，对吧？懈了，一松掉了，就是我们说这提不起劲儿了，提不起气来了，这是一种表现，就是它气有点散。血气是不是血和气也散？血和气都是散的，它就聚不到一块儿，聚不到一块儿呢，一个是气聚不到一块儿，它没有弹性，这人就。满脸的皱纹，我们说这人鸡皮鹤发，鹤发头发白了，鸡皮什么呀？松松垮垮那个样子啊，舵呢是往下坠，往下坠，往下坠的一个表现就是说，我们说这人血压会很低，你让这个人就是说突然起立或者起床稍微猛一点，他就会什么眼前发黑，甚至有的人会晕倒，有的人老年人在走路或者干活的时候突然就夸一下倒地下。他倒不是一下过去，他就那个气血上不去，这种叫血气堕了。那个气血凝聚不到一块儿，叫血气泄了。对，所以呢，应该在父母的这个家里厕所上面写一个慢字儿，突然站起来是吧，就很危险，很危险。对，血气泄堕，故好卧。所以老年这个血气泄堕呢，就是针对上句我们讲苦忧悲，它讲的是心理情绪，血气泄堕开始涉及到生理，是吧？就是他讲的话呢，都是。古人讲话都是有深刻道理，也有顺序的啊。在这种心理和生理下呢，最后他平时的形态的表现是什么？就说下一句叫故好卧，就喜欢躺着，就喜欢躺着。躺着和这个哎，是不是有不一样？就躺平躺是一种躺，打侧呢是一种躺啊。在文字里面有没有不同啊？仰卧、侧卧，我们想的睡觉应该是要卧如弓。应该讲是侧卧，这是一种比较好的睡姿。有的小孩是什么？我治过一个小孩子，他是消化不良，老是手心发烫。对，他趴着睡，他觉得枕头底下那块凉他老这么睡，把手伸进去了。哎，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啊。就第一，首先人为什么要侧着卧？就是为什么卧如弓？我理解的就是卧如弓是这么个意思，就是说人的胆经，是行走在两侧的嘛，对啊，